能自动滚蛋的鸡蛋收纳盒，你见过吗？我也是去了邻居家才知道有这样的厨房好物。弧形设计，边角圆润不易碎，底部倾斜设计，一层可以放18枚鸡蛋，直接拿最外面的鸡蛋，里面的鸡蛋就自动滚出来了。每层都有隔挡设计，不用怕鸡蛋掉在地上摔碎了。还可以叠放多层，囤3层够一家人吃1个星期了，再也不用担心宅在家里没有鸡蛋吃了。可叠层设计，放在哪里都不占空间。自从有了它，冰箱的空间都变大了，真的是太好用了！赶紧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